那个音响啊，那个插扣好像坏了，能给修吗？就充电的那个什么那边。你这个能拆开的吗？嗯？你这个能拆开那个应该有螺丝吧那边？有两个小螺丝。这两个都拆不掉啊，应该。那这样去哪去了？又卡开键了，啊。网络异常，请检查网络情况。这好像是那个，估计他得有个能开的。两个都是上来的，是不是？还得弄拆开才对呀。那是从螺丝那儿去吧，应该。那哪？螺丝拆下来拿不下来呀。我给拆下来，你看能弄开吧？不对，这俩螺丝拆开没用。我找到这个哈，拿到这几个应该没问题。已经拿不出来。拆开应该，对吧？得把里头，不是具体他在哪，是不是得撬开？是不是？没有撬的地方呀，啊，你撬撬，你当小便便。哎呀，你那电里行不行？关呀，可以的。啊，可以呀，是开了吗？啊。你们那开间你是拿出来的，是吧？一人家不一样的。一人家没动，人家不知道是怎么。还有个什么？哎，啊，啊。云南五户卡有。嗯。有那几十块钱。嗯。嗯，好，行，嗯，好。